李玲玉1963年出生于上海，中国80-90年代当红的流行歌手和演员。1984年转入东方歌舞团，主攻日本及东南亚歌舞。由于声音甜美，外形秀丽，舞姿优雅，台风清新，很快脱颖而出，成为东方歌舞团的主要演员。1987年首次触电，在电视连续剧《西游记》中成功的扮演了玉兔精一角，受到观众的广泛好评。其在剧中表演的歌舞《天竺少女》广为流传，至今仍被认为是中国流行音乐的经典之作。1980年17岁的李玲玉被北京红旗越剧团录取，后来进入东方歌舞团，在这里李玲玉遇到了她的初恋男友，21岁那年便同她闪电结婚。1992年之后，李玲玉急于发展，先后到香港和日本转型都以失败告终，再加之和第一任丈夫的婚姻失败，沮丧的李玲玉索性决定移民加拿大。有熟悉李玲玉的人说，李玲玉的这种自我封闭和拒绝陌生人的心理，与她过早的进入家庭生活而没有独立空间有很大的关系。1995年，李玲玉从日本回国，在北京办理移民去加拿大手续时，与加拿大籍犹太人杰瑞相遇。他是加拿大美康投资有限公司总裁，直到结婚怀孕生子，这才使得李玲玉逐渐变得温和开朗起来。1997年4月12日，这对有情人终成眷属，他们在上海举行了婚礼，但这段婚姻只维持了6年。离婚的原因据说是因为东西方文化的差异，最后两个人以成熟的方式面对，选择了离婚。李玲玉带着儿子重返歌坛，在2010年的节目当中，李玲玉曾经说，在生活中他曾经显得很男孩子气，特别是小的时候，这很可能是李玲玉从很小就出来闯荡，一个人在外闯荡，什么事情都要自己承担，所以外人可能感受不到他女性的脆弱，但是当李玲玉讲到孩子的时候，那种温柔，那种骄傲，任何人都能够感受。